好，大家好，我们现在人的所在位置呢是噔噔桃园航空城。哈，等一下，你说这里是航空城？对啊，有什么问题吗？这怎么看都比较像是像鬼城吧？哎，你这样讲很失礼耶，你确定这个真的是鬼城吗？不是，这个木板啊，这边木板，这怎么看都是鬼城吧？拜托、哦，这个哪是鬼城啊！来，我带你看，人家门口都还有信在这里，你觉得这个是鬼城吗？鬼会收信吗？这可能晚上会烧掉啊！看你是当成是名字是不是啊？不行，我觉得你这个政治太错误了。人很少的地方也可以叫鬼城吗？人口很少的地方也可以叫。可以，像是我记得我们以前都常常叫什么淡海新市镇啊，然后还有什么三峡北大特区、啊。我们不是也说它是鬼城吗？那边有人住吗？还是新盖的？这个看起来都是旧房子啊。等一下，不行，你这个政治错误。你说旧房子叫做鬼城？没有，我说就连新盖的，我们都会称它是鬼城的，更何况是旧房子。我觉得你这个政治太失礼了。那不然呢？而且你看，都还有货车在旁边。你有看到哪一台车停下来？你现在看这里，整条马路上是只有我们两个，我们几个行人。这不是一台车停在这里吗？你人在哪里？这全部就我们，全部就我们两个啊。好啦，言归正传啦，我们现在人的所在地呢是桃园机场第三跑道的预定地。等一下啊，第三跑道，所以这一条是跑道。飞机会从这边跑道这么窄，你给我跑跑看嘛。所以我疑惑，所以我的疑惑是啊。所以说呢，这就是为什么刚才看到很多的房子，它都要贴上那个木板啊。为什么要贴木板？因为它要点胶，点胶完之后，它就可以把它拆掉，拆掉之后把它变成平地，然后再来盖跑道。对，然后再来盖跑道。哦，不是直接这个什么原地升级，然后只是马路拓宽之类，不是这么简单的事情。等一下，我们一条跑道的宽度好歹就是60公尺了，你这个宽度也才10公尺而已，看起来10公尺吧？对啊，哦，好，你好歹要知道它的6倍，你才有办法。好了，那其实大家都会有一个疑惑，就是说为什么我们第三跑道的这个工程啊，要预定到现在才2024年嘛？那要预定到2030年才会完工，你看还有6年的时间呢。我们一个建设，你看光捷运就说要盖8年啊，为什么盖个跑道盖到6年那么久？其实我们来到现场，我们其实就可以看到，因为你看旁边包含到旁边这边有一些。木板已经贴起来这个房子啊，但是很像他隔壁户就是没有贴木板，这个看起来就像是还应该是还没整修，有可能人已经搬走，但至少没有点胶，所以点胶的话就会像这样子，木板整个贴起来，就是對它會整个贴起来，就是已经搞定了，随时可以推土机直接推下去这样。因为我们刚才已经有先去过桃园机场参访过了，工程处的说法，他们是说呢，他们不会马上的来把这些房子把它全部推掉，因为环境部他们环评上面有要求，就是呢一次施工范围只能有100公顷而已。那也蛮合理的，现在对环境保护的要求确实是比较高。整个桃园机场第三跑道的面积呢，其实有高达500多公顷的。那也就是变成说呢，如果说它一次100，至少说它要分成5个工程区来去做嘛。对，你假设全部都一堆的话，那就会变成说呢，其实它没有办法马上的来去把这些推掉，因为你要想，而且尤其是呢，我们可以看到，其实不只是说这边有住户还在啦，包含到你看旁边都还有 Seven。可以取货，对嘛？所以说代表说呢，其实你整个机场的建设呢，如果你要这么快去进行的话，其实是有它一定相对应的难度。啊，现在呢，桃园机场的第三跑道整个范围里面啊，根据统计，目前是还有688户是还没有完成搬迁的动作。那所以这个688是包含我们刚看到这些店啊，然后住户，然后甚至包含这些 Seven。都在里面。对，那但是呢，虽然说你看688这个数字好像有点多，但是呢，其实整个机场用地面积500多公顷里面，其实大概有80%左右，其实是已经完成征收作业了。所以688大概只有20%了。对，对，所以说其实这个数字相对来讲，其实算是不高了啦。但是必须说啦，就是整个工程上面，毕竟它还是有一些比较大的一个阻碍在里面的。我们可能就想说，既然要做机场的话，你就是把那个新的那个台15线周边的整个范围，你就把它全部包围起来就好了，你就把它框起来，然后铲掉。我就把现在原本那个北跑道的边界，然后再把它往北推就好。所以说，我就再多围这个10公里长的这个围篱就好了。大家有发现不是这个样子？对，因为呢，包含到像是我们在这个竹围村嘛，对不对？那其实里面还有很多个聚落，就变成说呢，他要把他目前整个征收区范围里面的围篱呢，不能包到这些还有在住人的里面嘛，对不对？所以变成说呢，他就是整个围篱呢，要东一块围西一块围，东一块围西一块围。你总不能这块地还有人住在里面，然后你把它围起来，随时
随时可能会铲掉。我相信啊，就是大家平常在那种高楼大厦里面，你最讨厌什么事情？就是呢，你假日躺在家里在睡觉的时候，然后你的隔壁邻居那边叩叩叩，干超吵，超级无敌吵。我最讨厌假日听到这个东西。对，所以说变成什么样状态下，就是呢。要等到这边的住户呢搬迁完毕之后，那才有办法，就是把这个推土机进来，然后把它铲掉，对吗？所以现在都没有拆，是因为他想要等一次大家都离开了之后，一次把它铲平。对啊，这样子对他们的工程的进度来讲，其实也是会比较快，这样子也比较便宜啦。对，也比较便宜嘛。你总不会期待就是说什么啊，我这个工程器具我要东边放一块，西边放一块，北边再放一块，南边再放一块，机器也要钱，超级无敌麻烦的。这边的住户他们都是希望就是什么，有先有一个安置住宅，然后呢人再搬进去嘛。那我在想，搞不好是他们那个安置住宅那边可能出现了一些问题，还在盖或什么之类的。所以说呢，那我们等一下就去目前的整个桃园航空城他们的整个安置住宅那边的工区看一下他们的目前的进度状况。所以他们还没有搬走的一个很大原因是他们的房子还没盖好，对，很有可能是因为这样。对对对对对。我们刚才从桃园机场东北边的竹围村，现在来到的是桃园机场西南边的这个叫航空城安置住宅。那要怎么证明这边是航空城安置住宅呢？我们镜头往后转，就可以看到这边有个叫航空城贩卖部。所以说呢，后面这个就是我们航空城的安置住宅。那这也就是为什么刚才在竹围村里面，其实可以看到，其实绝大多数的房子它都已经顶交完毕，上了封条，但是还有一些租户还住在里面，就是因为他们原本要搬的地方现在还在盖啊。他们在等这个，对，他们在等这个完工啊。这不知道等多久呢？对，这很大一片呢，我发现超级大一片的啊。这里重点是呢，我觉得其实这个住在这边呢，可能会有个未来会有一个好处，就是呢，你可以看到中间呢，到时候可能会有飞机会起飞，然后飞机会从这边降落。你看，而且如果你又住在比较高的楼层的话，绝佳视野，很适合看飞机。对，很适合看飞机。但是很适合看飞机，这个跟这个生活机能到底怎么样？这是个问号吧？确实是啊。对啊，因为可以看到嘛，这边外面就是还是一堆土路啦，然后目前没有什么生活机能在这边。啊、相比起他们现在住的那个位置啊，还有什么 Seven 啊，什么牛肉面 啊，臭豆腐啊。还有什么？对，就是我觉得这边生活机能未来可能还要再观察一下。我在猜啦，有一些可能已经完成点交，就是已经搬走的人，所以说不定他们搞不好就是有一些邻居可能在桃园啊、台北啊或什么地方，他们可能在别的地方自产了。对，已经先自产了，那边可能生活机能已经有好了，那剩下就是当然就搬不走的人嘛。那搬不走的人，他们就是要等待这一片，要把它盖好。那这一片什么时候会盖好呢？我们呢看到比较早的新闻，大概是2022年的新闻吧，他说呢，2024年2024年会盖好。等一下，2024年，对，来，我们今天录影时间2024年7月，对，好，我就看他5个月内能不能拿来使用。啊，对，好，没关系，反正呢，这是刚才讲的是2022年的新闻。好，我们后来呢又看到了一个比较新版的新闻，是2023年12月的新闻，说呢预计可以在2025年年初完成点交。等一下，2025年年初大概就是2025年1月或2月嘛。对，1月或2月。好，今天是2024年的7月，那5个月跟7个月到底有什么差别？这个我就不相信7个月把它盖得完。对，所以说大家就可以理解一件事情，就是为什么我们桃园机场的第三跑道的工程为什么会估到要到2030年才会完工？因为其实啦，他们本来就有预估说，在土地的这种点收作业上面的话，会花比较长的时间。整个规划作业从2017年就开始了，对，然后就直接估到说，哦，2030年才要完工哦。对，所以不是因为会盖得很久，对，是因为拆得很久。对，他们预期要拆很久。不对不对，是等待要拆得很等得很久。对，就是征收作业会遇到困难。其实我觉得相对来讲，他们这个作为算是比较实际一点。对，因为像是我们常常遇到什么捷运的建设作业，对，他都跟你讲说呢，啊，我预计8年后会完工，10年后会完工，但实际上可能盖了12年15年。什么最快核定后几年完工？对，啊，然后你光发包就要等很久，然后你要征收。对，因为像我觉得最经典的案例叫什么？台中捷运绿线。台中捷运绿线，我真的有印象，是从2009年的时候，他就开始在迁移那个文心路的路数。他说：“哇，我们要那个捷运绿线开工喽。”然后实际通车什么？2021年才通车。对对，12年的时间。啊，这个盖好像也才盖5、6年而已啊。没有，盖得更久。没有，你要想，因为绿线那时候在盖的话，遇到什么？就是那个掉下来啊，对啊，对，施工有发生意外，但正常来说，你盖一段高架，觉得那个长度也没有很长，对，那应该顶多5、6年就可以完工的事情。
对啊，然后你前面在那样子弄种这些东西弄半天，因为台中捷运局限最近才刚可行性研究通过嘛，那我们当时有去做看一些就是以前做的报告，然后当时是说呢，预计台中捷运绿线会在2010年完工，最早的计划，对。然后是又是这种2021年完工啊、哦，他那个数字可能顺序放错了。对，那所以说我们就可以发现说，其实桃园机场，我觉得它整体在工程的规划上面，它的施工的期程的预估啦，算是比可行性比较高一点。哦、桃园机场的第三跑道是在机场的北侧嘛，那机场的北侧它的海拔比较低，对，所以它要做一些填土的作业。嗯，对，那它的土放在哪边呢？他就说他在那个盖第三航厦的时候，他就从一楼往下挖到地下三楼的这一段的土，他、就先拿到航空城附近，先拿来放，找一块地先放下来。对，不然的话就会挖了之后要处理这块土，然后之后还要再埋土来填，就会变成愚公移山，就好像某一些公园一样。公园哦。不好说对 对，跟刚才的某一条捷运好像有点关系。对，好，大家知道就好。嗯，好了，那我们可以看到了，现在有非常多的车潮，施工人员正在下班的途中。现在下午五点。对，下午五点他们下班了。我们也希望了这些劳工们呢，他们可以顾及他们工作品质的同时呢，然后呢可以让整体的工程速度呢可以就是如预期的完成。对，那也希望说未来啦，可能5年后、10年后，我们台湾整个桃园机场呢可以有一个更好的服务品质。希望未来我们就有一个比较好的国门可以来做使用。